Let's go. 你在干嘛？小点声。不是，你想拉死我？哎呀，一会儿你给他喝牛奶，直接拉就好了。嗯。触电的那种感觉已慢慢出现。What？ 上，兄弟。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。你的影子无情在身边徘徊。哎，我听说你哥喜欢黑丝，懂我意思吧？我懂了，这次他肯定能原谅我。纪总，这是你弟给你准备的惊喜。黑丝的，我这样有点不太好吧？哥，这有啥不好的呀？这什么玩意儿？一个字，绝。我现在怎么办？我哥好像更生气了。哎呀，你请他喝个奶茶，肯定会更生气了。行，哎呦，有点烫，给你戴上手套。还是你贴心啊，哥。刚才跟你开玩笑，请你喝奶茶，下次不就这样了啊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张家帅，没事，我帮你擦擦。